阿弥陀佛，各位同学，大家下午好。我们今天呢来学习，这应该是第三堂课啊，护法义工的扎根教育。那几乎呢每一堂课呢，我们会一起来学习一个专题啊。今天呢，我定的这个专题呢，是我们来一起学习啊，如何面对啊这个神通感应。就是这是佛弟子可能大部分都可能会遇到的一个状况。那么我们作为一个皈依三宝的佛弟子啊，如何在生活中以正确的心态啊，正确的理念啊，能够去面对这样的现象啊，尤其是在末法时代非常多啊，有很多人呢啊都有这种感应啊、境界呀啊，能看到一些现象啊啊，那么我们就在这里很容易去迷惑。所以呢，我自己也是在这方面啊看了啊一些师父上人的开示啊，然后我们好好学习一下。首先呢，我们看一下这个神通的定义。那么在佛学大辞典中呢，它对神通的定义是由修学禅定和智慧而获得的超自然、无碍自在、神变不可思议的妙用。那么这个定义呢，就让我们有了一个很明确的概念啊，就是这个神通呢，它不是与生俱来的，它是通过修习禅定和智慧、般若智慧啊得到的一种不可思议的妙用。那么神通呢有五种啊，有五通、六通还有十通的不同。那么妖魔鬼怪和神仙呢，也有一些小的神通啊，可能呢他们的神通呢也是靠少许的禅定而获得的，但是他和佛菩萨啊非常圆融的智慧和大神通啊是没有办法相提并论的。所以今天呢，我在学习班里呢也是有请教师父上人这样的一个问题啊，实际上是我上堂课请教的，但是呢没有时间啊，所以呢这堂课我继续请师父上人帮弟子来这个破迷开悟。那师父上人，我请教师父上人的问题就是说，现在神通感应附体的很多，是否呢可以用这样的现象啊做成光盘来取代呢因果教育的本体啊？因为呢我们在通过学习中了解到，印光祖师啊，他在他一生的视线啊，是大量的印制了三种书啊，《了凡四训》，包括安世全书，还有太上感应篇，每种的版本呢都不下是几百万册啊。那么这些呢，既有儒家的经典啊，也有道家的经典啊，也有佛家的经典。通过呢儒释道三家的经典教学，让我们明白真正的道理啊。像了凡四训呢，告诉我们，首先呢，我们要相信命运啊，因为人呢啊，前世造什么因啊，今世呢就会得什么果啊，这是一个非常典型的例子，就是袁了凡通过断恶修善，通过积功累德啊，把他的整个的命运全转变了啊，从没有那么高的官禄啊，得到官禄啊，就是官位啊，从没有那么长的寿命得到了很长的寿命啊，从没有儿子得到了儿子啊，但是他不是通过一种神通视线呢，或者是吓唬他得来的。啊，他真是明白这个道理啊！他开始积极的例行善事啊，从每日十善到日行万善啊，到起心动念啊，都是念念为别人着想，把他的命运做了转变。那么《太上感应篇》也告诉我们啊，开篇就告诉我们：“祸福无门，为人自招。”啊，这个人是我们的人心，所以你不变我们的心，外面的这个种种境界呢，啊，就很容易迷惑我们。那安世全说更是在杀生啊，就是杀业和淫业方面啊特别说的很多。所以呢，在印祖啊给我们示现的是这种经典的教学，跟师父上人今天的开示啊是一模一样的啊。师父上人就说，我们面对这些啊神通感应附体，一定不要被他所干扰啊，被他所迷惑啊，我们要如如不动，要能够有这样的定力啊，佛号永远不离开我们的心，要相信啊，佛陀的教育啊，它就是一种让我们深入经典的教学
让我们改变自心，改变我们的言行啊，这样的一个教学啊，不要我们看到出现什么境界啊，什么神通，哎呀，我们就很着迷啊，就很想去问我前世做什么了，我跟这人前世是什么因缘呢？那个有的人可能就回答说，哎，前世啊，他欠你的啊，是冤家，那你留下了这个阿赖耶识的种子呢？可能就瞅他总是不顺眼，对吧？有的时候呢，你要觉得跟这人本来没什么感觉，但是如果呢有这个有神通的人跟你说，你跟他前世啊这个关系很好，可能还是母女关系啊或者什么关系的话啊，那你就会生欢喜心，突然觉得哎呀，一看见这个人就有这种念头，他是我前世的女儿啊，心里就会很高兴。那这些呢都会影响到我们现在的一些意念啊，所以我们在没有定力之前啊，我个人觉得是不建议我们学佛的同修啊去碰这些神通感应啊，因为你一碰呢没有定力啊，一定是被他就是给捉走了，你自己就跟着他走了，就很想问啊，这个人有神通有天眼啊，怎么回事，我爸怎么了，我爸这是哪个冤亲债主给缠住了，他的病怎么这么重呢？啊，这个头疼什么东西在他头上呢？我们没有从自心去反省我们的孝道，没有至诚去念这句佛号，没有至诚的去忏悔自己的过错，我觉得这些呢都不是说如法的修行啊。所以师父上人今天跟我们做了最好的开示，我特别的感恩。那么我们看看印光大师他老人家啊，当年在世的时候也示现了一些神通，那这种神通呢固然它不是所谓的天眼通啊天耳通啊宿命通，不是这些，但是大师所示现的神通呢是以持诵神咒为人治病的这种神通能力，是用他自己的无限的慈悲啊道德的力量感动物类的神通，以无尽的悲心啊在梦中点化有缘人的神通，那么跟我们师父上人今天其实是无二无别的，跟我们看海贤老和尚给我们做的种种示现是一模一样的。我们看到海贤老和尚啊，这个有人在他的小寺院里读经啊，那外面呢寺院外他那小小的这个小寺庙外呀、啊、是个农村，就有人在烧这个秸秆啊，那秸秆的这个烟呢就吹到这个寺院里啊，那个读经的人呢那个眼泪呢就一直在流啊，就经本就看不清楚，读得很辛苦啊。那海贤老和尚的弟子呢就跟海贤老和尚说你看呢这谁家烧的这个秸秆这烟都熏的人家都读不好经了。那海贤老和尚一抬头说哎呀是吗，然后就用手啊一挥，就轻轻一挥啊，心里肯定是一直在念着佛号。那个风就转向了啊，那个烟就不朝这边吹了啊，那人往下读经就很顺利啊。有人要他治病也是这样啊，他可能就随手抓一点土一边水给人一喝就好了。我们甚至到师父上人身边也能总感觉有这种加持的力量啊，本来这两天还很烦恼重重，本来呢还有很多的这个感觉纠缠不清的问题啊，思路不清楚，可是每次一到师父上人身边呢，我们豁然就是神清啊意朗，哎，心里好像只有那句佛号。我这一点也跟师父上人汇报过，我说为什么师父上人不在你身边的时候，没见到你的时候呢，脑子里会有很多想法啊，就是乱想纷飞。那来到你身边呢，本来还有很多问题，可是突然见到你的时候呢，什么问题都想不起来了，只剩下一句佛号，哎，真的很奇怪。这就是那种磁场对我们的这种影响啊，师父上人那种慈悲心啊，那种不可思议的妙用，我们说是他的禅定，他的大智慧啊，对我们这种无形中的加持啊，而不是显现。我们从来没听师父上人说，哎，我看你身边有哪个冤亲债主哈啊，跟着哪条蛇，我看你前世是什么啊，你身边的哪个人跟你这个好像不大对头，从来没有说过这些话，讲的是五伦五常四维八德，讲的是佛菩萨的那种慈悲啊，讲的是经典里对我们的教化。所以呢我们要能看明白啊，这些祖师大德，这些当代我们身边的这些
真正的我们导师对我们的这种指点。那么印光大师呢，他的神通呢就是有几种我们也是在生活中能够看到的。我之前讲印祖精华录跟同学分享也提到，那么第一种呢是用持诵神咒为人治病的神通。印光大师早年呢，其实他并不加持大悲咒。民国21年的时候呢，大师在苏州报国寺的时候那时候苏州有一位居士他的母亲呢突然疾病病危，于是呢他在情急之下呢，这个居士在情急之下就跟印祖来求救那印祖当时在苏州报国寺听到了这个讯息呢，就立即加持了大悲水三遍然后请他呢拿回去给他的这个婆婆服用。那他婆婆服用之后呢，身体立马就痊愈于是又打电报呢说给丈夫说母亲就是转危为安那么不用回来。从此以后呢，大师就一发不可收拾，常常加持大悲咒水为人治病。这在大师的纪念文章中也是屡有提及。那么后期呢，由于发生战事苏州战乱，大师移居到灵岩山寺，那么就没有大杯水的瓶子连买瓶子的钱都没有。那么大师呢还是一如既往的去加持这种大悲咒那么满众生的这种心愿。所以我觉得我们真正的修行呢是要在心地上用功夫在自己的德行上用功夫那么你就可以呢能做到去帮助身边的一些苦难的众生完全是德行感化的力量，是自己禅定的功夫而不是所谓的我们看到的一些很怪异的一些现象去显示这种奇异。在丁福宝居士的佛法大辞典中呢，也有对神通的解释。他说神为不测之意，通为无碍之意。不测是什么呢？不测就是不可思议凡夫是做不到的那么无碍呢就是自在通达所以呢它称之为神通。那么这跟妖魔鬼怪所显示的这种意象呢完全是不同的它跟你说这种现象其实也解决不了你的实际问题就算说这个人他就是来跟你要债的，那又怎么样呢？如果你不从心底里化解自己心内的怨恨的话这个怨恨呢也解决不了冤冤相报呢还是没完没了，所以你听了呢反而会形成自己的障碍，所以还不如不去听，不去问，不去想，不去着这些相，一心呢只是深入经藏依据经典的说法来作为我们修持的一个唯一的目标和方向。第二个呢是讲印主呢是用道德的力量感动动物这样的神通。那么印祖早年在普陀山修持的时候，我们知道他是负责普陀山这个藏经楼的藏书的，十年没下楼。那每天夜里呢都是精进念佛每天晚上从来不休息日夜念佛。那么晚上呢就有上千只的这个山鼠就重重叠叠的趴在藏经楼的窗外就听我们印光大师在里面念佛，静听大师的佛号声，直到大师晚课结束之后这些山鼠们呢才依依不舍地离开，每天晚上都是如此。所以也足见我们主事大德这种密行的德化功夫深不可测。那大师在晚年的时候呢是由上海的太平寺转到苏州的报国寺。那么当时呢他的官房外官房里外包括窗台上都有很多臭虫和跳蚤。那么他的侍者呢就想考虑到大师年纪大了不堪其扰，就想给他们这些臭虫清除出去。那大师呢就严肃地拒绝了，说这个呢只能怪我自己没有道德，从前高僧不耐臭虫和跳蚤的烦扰。那么于是对他们说，畜生你来打叉要签你的单，臭虫们也离开了。而现在呢我修持不精进没有这种感应那又有什么话好说呢？于是大师呢就泰然处之这样过了
啊，一段时间之后呢，在大师73岁，就是3年以后，那么这个侍者呢，有一天呢，就去看这个大师的疗房啊，官房，结果发现呢，所有的臭虫和跳蚤都灭迹了啊。那么大师呢，其实没有对任何人讲这些事情。那么我们能看到啊，一个人他当他的这个德行真正修持到这个境界啊，是跟一切万物他都可以感通的。所以他那个神通呢，也就可以理解啊，真的是通达无碍啊。就像我们师父上人也讲经里讲过，他在澳洲净中许愿的时候啊，新过去发现有一天早晨发现洗手间里有很多蚂蚁啊，那他就跟蚂蚁说呢，说我出去散步，给你们一个小时，请你们离开啊，这个地方我要用啊。那果然呢，散步回来之后，一只蚂蚁就都没有了。那我们也学我们师父上人跟家里的蟑螂啊蚂蚁啊说了无数遍，给了他不止一个小时，甚至这真是十天一个月的功夫，他就是不签单啊。这个不能说他听不懂我们的话，是他我们的德行不够，他根本不理睬你啊，就不给你面子啊。所以真正用功呢，要在自己的修行的能力上去用这个功夫啊，这是很重要的。那么第三种呢，是讲啊，大师以无尽的悲心呢，在梦中点化有缘人啊。那么很多人呢没有见过大师啊，但是做梦呢梦见啊我们印祖的啊颜容呢，跟见到他本人都是一模一样的啊。对于这种疑问呢，大师总是谦虚的说，这都是观世音菩萨为了启发你的正信，那变成我的身相呢去点化你。啊，并非我印光真的有神通，那印祖的谦虚就可见一斑哦。他自己也是称自己是常惭愧僧啊。那么，为印光大师画像的一位女居士，曾经两次梦见印光大师，那他就依照啊梦中大师的法相啊和居士们提供的照片啊，就画了大师的这个像。画好之后呢，他就请接触大师比较多的一位居士啊，叫范古农居士看。那范居士呢就很称赞，说这个神态呀，啊，这个高矮胖瘦啊，都非常的像啊。那他只是觉得大师的手啊画的有点太肥大了啊，几次呢都希望他要修改，但是他转念又一想，梦中所见的大师的手就是这样的。啊，那么为了力求写实呢，所以他就没有改。直到等了几年以后啊，这位画家亲自到苏州报国寺啊拜见印祖的时候呢，居然看到啊，他就留心观察大师的双手，居然看到大师的手和在梦中视线的是一模一样的啊，真的是确实是肥大的，所以他就非常的啊惊讶啊欣喜。他在印光大师画像记一文中呢，也是由衷的赞叹，说逐渐大师的这种慈怀和谦德，以及种种善巧方便启迪众生。那么我在师父上人身边不多，但是偶尔的几次呢，经常也会听到来的居士会说到在梦中啊梦见啊师父上人啊。我记得有一位这个摄影师啊，他是学摄影专业的一位本科毕业生，在国外留学啊，好像是导演之类的，还不是摄影导演之类的，没学过佛，但是他就梦见了我们师父上人在梦中告诉他啊，你要把你的这种能力用到佛法的事业当中啊，要好好学佛，可以来香港找我。所以呢，这个孩子呢，在大学一毕业的时候就来到香港啊，去找我们师父上人。师父上人就给了他啊特别慈悲的开示，啊，他自己就感慨，就说：“哎呀，就跟我梦中一模一样。”他梦中就是这样跟我讲的。他是一个不学佛的一个，就是应该我记得是加拿大留学的这样的一个大学生。所以我们自己啊就能看到啊，我们身边的啊，我们师父上人的这种视线啊，我们能明白真正的神通是什么，我们应该怎么样去做，自己才会有这样的不可思议的能力。那么在佛门中呢，其实佛主是严禁佛门大德显示神通异象的，因为他的确是有弊端。
因为妖魔鬼怪呢也有小神通，所以呢如果佛他允许后代的这些大德法师显示神通的话，那么其实就有可能造成跟妖魔鬼怪呢就混淆视听了。我们师父上人在讲经中也明确的说啊，真正的佛跟魔的区别是什么呢？因为佛菩萨能讲经教学，魔呢他就不会啊，那他不知道怎么样用正确的经典按照佛的法来让众生破迷开悟离苦得乐，所以呢他就没有达到跟佛法教学的同样的效果。那么如果对于这些有能力的祖师大德，他也去示现神通，就很容易让初学的人呢对于邪法和正法没法进行分辨。所以佛只是要求以正法来教导大众，只要你有善根啊，你就能够信受。那么还有一种例外啊，比如说示现成疯疯癫癫样子的这个济公和尚，还有我们师父上人曾经提到的金山活佛，那因为他们的行持呢会让世间的人呢疑信参半，因为他跟正常人不大一样，好像是疯疯癫癫的啊，不是很正常啊，所以这个呢就不违背啊佛制啊。不然的话，如果很高调的示现神通，那么大众会趋之若鹜，会带来数不清的烦恼和麻烦啊。所以纵观我国所有的立教祖师大德，示现神通的高僧都是呢示现完他就离开了，就没有注视的啊，因为他如果他不走的话呢，恐怕他的神通呢也靠不住啊。所以呢我们在这里要有一个正确的知见，我们应该亲近什么样的善知识，应该怎么样正确的面对现在的所谓的神通感应啊，这些附体的现象。那么所以呢印祖在他的经典里，在他的文钞里就告诉我们啊，说真正厚德流光啊，终不可掩啊，是指用我们的智慧啊的光芒真正显现出不可思议的这种道德的力量。所以你即使呢要掩藏也掩藏不住，它会给众生带来一些妙用，而且呢不露蛛丝马迹啊，这是很让人赞叹的。那我们下面来看一下我们尊敬的师父上人他对神通的开示。那什么是神呢？师父上人说，神这个字啊，如果写成篆字啊，那个意思呢，一看呢，你就能体会到，因为它的左边呢是示啊，就是示现的示，上面两个横啊，底下是大小的小。那么用篆字来写呢，这个上面这个横呢，就是是上天。下面呢其实是三条，就那小实际上是三条，这三条的意思呢就是上天垂象，意思呢就是所谓的自然现象。那么右面呢是一个深就是申请的深，如果写成篆字呢也看得很明显，就是完全的通达，没有障碍，是一个田嘛，但是上下都露头了这个深。那么意味着当中呢有三个关口，但是呢中间呢那一个一字呢就像一把宝剑一样，从上到下完全穿过来啊，表示通达了。那这个意思呢就是说我们对于所有的自然现象全部的通达明了啊，没有任何的障碍，这个呢就叫做神。所以神呢不是鬼神的神啊，神呢他就是人，是一个聪明有大智慧，能通达了解大自然一切现象的了解我们所谓佛法说诸法实相的这个人，他就叫神。那么这个通的意思呢是相接近相仿佛神通，所以这两个字组成一个名词呢，就是一个对所有自然现象通达无碍的这样的一个有大智慧的人。那么我们现在呢很多人就是控制不住的对这些神通感兴趣。如果某个人说他能看见你的前世说能看见你身边都有哪些冤亲债主跟着，能看见你们家里都有哪些众生能知道你每天播经哪些人来听哪些不同维次空间的众生来听，能知道你生病是哪个冤亲债主给你障碍住了
那你就很欢喜啊，马上呢就开始，比如说是蛇障碍住了，我就放蛇。这个是什么呢？就是我们对经教没有真正的深入，对师父上人讲的道理没有真正的信心，确切的说，对这一句阿弥陀佛号没有信心，对自己的修行完全没有信心，不相信自己啊，宁可相信外人。根本上原因是自己的贪嗔痴慢导致的，贪嘛你就好奇，就感兴趣，就很想听这样的现象。哎呀，我跟他前世什么缘分呢？我俩一见面就很欢喜，哇，这个人我一见他我就讨厌，那什么原因呢？所以前一段呢，又同修就请示，就是请我来问一个这样有神通的人，说老师啊，有人说我爸现在病重啊，这个原因呢，这个头昏沉，提不起佛号，说这个有一个乌龟啊，他伤害过，所以现在乌龟的就控制了他头，他就没有办法说话，那没有办法念佛，老人家年纪也很大了，说你要不要放，我要不要放龟呢？也不敢确定哈，那你再帮我请示另外一个也是有神通的人，看看如果一样我就放归，不一样再说。我说好吧，那我就去帮他问。问到的呢，我就没有说这个现象，我就说这个老人家现在这个头可能比较就提不起佛号，头昏沉啊，年纪也比较大了，80多岁啊，状态不是很好。那人家就麻烦我请您来给解释一下这是什么因缘啊，说这个也这因果吗？我们现在得这果了，因是啥都想知道。这个有神通的这个老师呢就也很慈悲，就说这不是那个不是龟啊，就不是，他没提龟，他说他是以前是一个私塾的老师，那就是教学很严厉，拿板子呢就是拿这个戒尺啊打学生头啊，所以把那个学生就打坏了，人家那个在古代那个时候人就没考上，那当然古代没考上秀才什么的就不能当官嘛，那就不能发财，所以人家生怨恨心了啊，这一世呢就让你头也不自在，大概就这个意思。我一想这完全是这个完全太相差两个答案啊，我说好，谢谢。我就跟我那个跟那个朋友说，我说你看这个是这个答案，我说那你看你是放龟还是放啥，我也不知道哈，那具体咋做您自己办。因为呢，无论是这位老父亲还是这位儿子，其实都学佛很久，那不是一年两年哈，学佛很久。所以后来呢，我就给他发了一个很长的短信，我说你要深信佛号的力量是不可思议的，这是一，你要对佛号升起坚定的信心，要相信佛菩萨的加持啊，要代父亲忏悔，因为无量劫来呀，我们犯的过错太多了，得罪过的众生太多了，那你再找一个可能还不是龟，要是条蛇呢？你再找一个说不是蛇，那万一要是条鱼呢？你前世把这鱼脑袋打了，对吧？那这个东西，那你说你这每天你放不同的也放不过来呀？那无量劫来那么多，你说你从哪儿开始做起呢？那业是无量无边呢？啊，对普贤菩萨说，如果我们的所造的业可以计量的话，虚空法界都容纳不下。那无量劫来我们跟所有人的关系那都是千差万别太多了啊，所以我说我建议你啊，我就跟他说，我说我建议你放下，就不去想啊老人家曾经伤害过谁，我们一心只想佛，只念佛，只去求阿弥陀佛加持，只求往生极乐世界啊，所有的这个业阿弥陀佛都很慈悲，都给我们打包带到极乐世界去，我们带业往生，我们万缘现在所有的念头都放下，不找这些去做这些事情。当你真正相信佛的那个力量的时候，是不可思议的。那为什么定弘法师说他去给人助念的时候，那个命中率都100%？因为他对佛菩萨那种信念啊，是特别坚定的。你听他的，我曾经跟他去过一次马来西亚，给一位老人家助念过，我还拿手机给他录下来过。他对老人家那个开示和他念佛那种信心是没有人能比的。他那老人家也是当时已经昏迷不醒了，而且已经就是就不知道任何人事，就在重危病房里，我们都是穿那个隔离服进去的。
然后家人就准备就是要送走了，就马上就是好像没有多长时间了，什么都不知道，严重的那种脑出血中风，年纪也比较大。那当时就我跟定宏师我们两人进去之后呢，我就给拍，然后定宏师傅呢，他就跟老人家，首先他就说老人家，我知道你能听见我说的话，你的神识没有走啊，你呢一生啊向善啊，你的功德是不可思议的，你要相信佛菩萨，你要相信阿弥陀佛，你一定能往生，你现在跟我念阿弥陀佛。然后就自己拿着引磬，丁华是自己敲自己跟着念，念了大概两三个小时，特别不可思议，那个老人家真的嘴就开始动，而且呢眼珠也开始动，真的在就是他在拼命的在努力的在念这个佛号。哎，当时定宏师就跟我说，说静瑜，今天晚上其实就应该把老人家接回家，就是所有的这些夹在他身上的这些管子什么都拔掉，回到家里安安静静的就给他念佛，今晚就能顺利往生，一定能走，因为我们的票第二天一早上我们就要走。但是这老人家的障碍呢，就是说他好几个儿子，那除了一个儿子学佛呢，还不是说像定宏师这样坚定，其他儿子还有学基督教的，还有其他的，所以我们很快就被他学基督教的儿子来就给撵出去了，就是跟他母亲说要信天主。那后来他母亲就彻底的就昏沉了。那我们当然我们后来就没有机会，我们就走了哈，第二天走了。但是之前我录的那一段，我后来反复看啊，其实给我的印象很深刻，就是完全是在于你的信念。当你有真正的这种信心的话，你那个所面对的这个境界一定会被你的信念的磁场所摄受。你真相信这句佛号的功德是不可思议的，你一切境界都可以转。那你还不是很相信的时候呢，你要集中你全部的时间精力深入经典，加强自己的信念。你尤其我们知识分子啊，你得明白呀，他为什么这句佛号这么不可思议呢？为什么一切如来藏都在这句佛号里呢？你要反复听反复看啊，最后形成自己坚定不移的这种善根，成就你的这个大福的因缘啊，这是最关键的。那我们因为对神通呢有这种好奇和贪心，其实往往会带来一些灾难啊，我们自己是不清楚的。但是佛在当年他的弟子中啊，都做了这种慈悲的示现。我们都知道这个目犍连呢是在释迦牟尼佛的弟子中是神通第一的。那么他为什么被打死了呢？因为神通呢不敌业力，所以呢佛教呢确切的说，它就是一个实实在在的佛法的因果的教育啊。这个因果教育完全是从经典中啊得到我们正确的指导方向的，如是因如是果。你明白了这个经典，你不用问任何人。我们有的时候碰见家庭不和呀，夫妻反目啊，然后家里很吵啊。那么我就曾经看过啊，如果你前世造过邪淫的业，这一世你还有邪淫的业，你的很大的一个障碍就是你的家庭会出现这种很暴乱、很乱、很混乱的状态。你说，哎呀，其实也没有什么事儿，动不动就吵架，就是你前世其实邪淫的业习，它还有这个余报在这一世就体现出来了。你就会遇见，你说，哎呀，其实我学佛，我很清净的。我先生平时都很好，怎么突然就会出现这个状况呢？前世自己的这个业习，因为任何状况出现都怪不到别人身上啊，都是自己的问题。那么一定是在自己的这个阿赖耶识里曾经有这个种子，这一世呢，它会现出这个缘，它会出现这个境界。所以我们要看明白因果，就不用问任何人。所以改变命运呢，接受佛教的教育是第一选择。佛教教育的基本的核心呢，当然也是这种因果教育。那么我们师父上人呢就说过呀，如果我们非常喜欢这种感应，喜欢这个神通啊，那么就是我们着魔的最主要的原因。我们着魔了自己还不知道，学佛没学成，学到魔道上去了啊，自己呢不知道反省啊，这是很可怜的一件事情。所以有的同学也问我说，老师，我梦见什么什么境界好不好？
我说你不着相就好，你不去想他就好，你不要总想他，也不用总跟人说，也不用琢磨他，哎呀，我怎么会梦见这种现象呢？哎呀，这佛菩萨想传递我什么信息呢？哎呀，我为什么会这样呢？我前世是修了多大福报啊？谁的前世都修过啊？你看那个佛的，在佛的时代，那个几万大劫前念了一声南无佛，这一世遇见佛陀，就能够成就了正果了啊！谁都是善善恶恶都做过，谁也不比谁少在哪儿。啊，这一世我们有缘遇见佛了，遇见佛法了，我们深信不疑。啊，别人呢好像没遇见佛法，不意味着他以前是没遇见过，他很可能前世比你的这个佛缘还重啊。这一世他就迷惑颠倒了，那我们也不能说我们这一世遇见佛，我们世世都能遇见佛法，也不是这样的啊。所以我们自己不要自我感觉很良好啊，自己就是最关键的，是要把自己要成就。所以在这里呢，我们要清楚啊，实在讲啊，就是在生活当中，我们要有一个很明确的概念啊。我们有一些老师也是讲课，那我们一定要依法不依人，这是我曾经犯过的错误啊，就是觉得哎呀，这个老师在就是说在课堂下的羞耻，跟他讲的课不大一样，他的课也不听啊，人我也不学啊，讨厌，这是错的。为什么呢？啊，因为能说不能行啊，这是国师啊，就是他能讲，但是呢，他不能做到，实际上都已经是国师了。如果他既能说又能行，那都是国宝级的人物了。啊，如果他既做不到呢，他也说不出来呢，那我们说是普通凡夫啊。所以我们在这里呢，自己要知道啊，我们自己呢啊，要能清楚啊。如果我们自己能说，但是自己做不到啊，是比较容易着魔啊，容易遇到这个魔障啊。我们绝对不要做这样的人啊！说到几分呢，就力争做到几分。那么在慈悲三昧水忏中，我们也看到悟达国师遭遇的魔障，楞严经的开头看到阿难尊者遭遇的魔障啊，原因都是能说不能行，就是像悟达国师啊，是一个非常能讲经说法的法师，阿难的这个多闻第一啊，那也是不可思议的啊。但是因为他在力行方面啊缺欠了很多，所以导致呢啊他会着魔。那护法神呢，只是从外面保护，如果你心里头有心魔啊，那么护法神是没有办法的啊。心魔会跟外面的天魔，跟外面的种种的境界互相的勾结。所以以前，因为我从来我就不喜欢神通感应，我怕被那个吸引，所以我记得以前啊，我参加传统化论坛的时候就很奇怪，我从来碰不见这样的人，就是每次吧，都是我前脚走了，后脚就会来一个有神通的这样的人出现，然后就给我们那些老师就说你前世啊是天道来的，你怎么样，我从来没碰到过。有的时候没有办法，他们就我走了以后，他们还帮我问了之后告诉我，我也没怎么听，我说我不想问，我也不想知道啊，钱是怎么样它也不重要哈，我最重要的是这一世我要怎么做。我的确是这样想的，因为我就特别怕受这样的牵引啊，所以那阵我真的一个没碰到。结果有一天呢，就是在前年2020年底的时候，我就心念一动，我当时就想，哎呀，这个因为我就会看到一些这样的人出现在师父上人身边，我就会疑惑，我说我就想动念头，我说他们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我也想听一听看一看问一问他们在说什么呢。这个心念一动，马上就把这样的人就引到我身边，就是哎，老师他想去你家住，好，住在你家吧。哎，我一想住在我家方便呢，那我可以彻底问明白了哈。哎呀，跟我讲的那是讲了几三天三宿，那就天花乱坠，什么都有啊，从极乐世界讲到地狱，从地狱讲到天，从天讲到轨道，挨个讲。我也是把身边的人一个问，这个人跟我啥关系啊，那个人跟我啥关系，然后仔细一想呢，觉得哎，好像也能对上号啊。好的当然就会生欢喜心，不好的就是哎呀，这个讨厌，这跟我结怨的人怎么跑到我身边，就会生烦恼。他不由自主的，因为你的确没有得到那么深的禅定的力量，你没有办法像师父上人在那里如如不动，
只取他有用的啊，我们在这里受教育，根本就不被他打扰，我们做不到那个程度啊。所以后来呢，我就看到那个一个同修呢，就是他说的那是跟我结怨的，我一看他我就气就不大一出来，跟人说两句话我就谈崩了，我就开始特别生气，就训人家，像那义工同学也很烦恼，就莫名其妙觉得我发火啊。当然这个事情后来我就真的一直很忏悔，但是的确从12年年底那个事情之后啊，这一年多我就特别警惕自己在这方面，决定不能碰。你碰了，在今天这个社会，以我们这种业障深重、浅薄的智慧啊、微薄的福报，没有这种定力，根本是无法抵挡的。所以我最后就是一个总原则啊，宁缺毋滥，我宁可不要他了，我就不碰他。你凡是有这类的，我根本就不问，你也别跟我讲，我也不听。我呢，就是听师父上人讲经，我就是念佛，我就是按照佛教的经典来说啊，别的我都不管，我也不让我身边的任何一个小义工、小护法去碰这些东西啊。我说不管是什么缘啊，就是我们之间是什么缘，我们现在都是法缘，都是同修啊，都是向往极乐净土的这个同参道友啊，这就足够了。前世爱怎么样怎么样啊，不去管它，所有的善缘恶缘，咱这一块全都化成极乐世界的法缘就 OK 了。所以呢，在这里我也是，就是我自己的这种亲身的教训啊，来跟大家分享啊，千万不要去着这个魔法。那么《楞严经》里面讲到50种阴魔啊，我们可能都没有仔细的学过，像我们师父上人，他是《楞严经》反复讲过10遍的，所以他对那个教理明白清楚的那是寥寥分明，境界那是每一个他都很清楚如何面对。我们是没有学，所以呢，我们现在也没有那么多的时间去学啊。我们就是一个法宝，至心称念阿弥陀佛号啊。反正只要念了，就绝对不会着魔啊。什么人到你跟前说哈，你要不好意思开口，你就心里就念佛，念念他可能就没啥意思，你也不问吗？那你不问他就不好意思说了，他也就走了吗？对吧？你就杜绝住，不要去问。我去年其实有一次就没忍住。哎呀，人家一开口，其实我没问，他跟我说，说完之后，哎呀，心里就想来想去，觉得还是很想接着往下问，那到底咋回事呢？前世怎么回事呢？啊，这个我说，他说这个我前世好像也是讲过女德课啊，那讲女德课是，我就想那是在家还是出家呀？啊，那是身边都是哪些人呢？是现在这些人听我课吗？啊，就会有这些疑问。所以后来我觉得听都不能听，有人跟你说转身走是最好的啊，这是我们最好的护身符。所以学了佛之后呢，我们真正的要老实的修啊，不要让魔得其变啊，这个道理要懂。他得到这个你的心念的一打开一点点，他就会乘虚而入。那么神通呢，实际上是有能力。从神通本身来讲呢，我们是没有办法去辨别佛跟魔的。神通是自性的一种本能啊，因为我们迷失自性呢，啊，恢复了一点小的能力。那么基本上现在呢，就是有三大类啊，一类呢就是报德的啊，因为人死了呢，人死了到鬼道，那鬼呢就是自然而然他就，你只要到鬼道报道，他就有这种神通。啊，就像你只要身为这个国王的儿子，你就享受这个皇宫的待遇一样啊，就跟那个你要当选上美国总统，你就可以自然而然入住白宫，他就这种，所以他这个通呢是报德的，包括你到天道啊做天人也是报德的神通。那么五种神通都具足。另外一种呢，就是修德的啊，就是修禅定、修清净心啊，神通呢会一点点恢复。那恢复的大小呢，跟我们的定功的浅深不同啊，有大有小啊。所以一般我们说，如果证得虚陀洹果呢，它有两种，就是天眼通和天耳通啊。那么证得二果、四陀洹果呢，是有了多了两种啊，就等于四种。除了天眼和天耳呢，还有宿命和他心通。到三果的时候呢，阿那含呢啊，就是有神足通啊，可以神通变换啊，像达摩祖师至少是三果以上，因为他会很自在。
那证到阿罗汉果的时候呢，漏尽通就出现了。什么是漏尽通呢？就是我们所有的执着都断掉了，所有的见思烦恼都没有了，彻底的出离了六道轮回，已经到四圣法界去了。那么第三种呢，是神通的方法，是用药物获得的，比如很多一些仙家呀、道家呀，还有魔道啊，他用吃一些药物帮助你恢复，这个能力都不是很大。可能只能了解三个月之内的事情，再说多了都不可靠，所以我们要了解现在种种的这些视线，那么他有的人是天生带来一些，可能前世还留的，有的是借助这些鬼神附体知道的，那么要清楚。那么第四种呢，就是说是有一种灵来加持你，所以这个神通不是你自己的，那个这个灵呢附在你身上你就有，他离开了呢你就没有。那么他会给你一些讯息那这个灵呢有善的灵也有恶的灵善的灵呢会通报你一些灾难的讯息让你知道预防提前告诉你一下也有一些恶的灵呢会捉弄你让你受苦受难。所以单从神通上讲呢，这个魔和佛无法分辨以我们的智慧呢也很难知道他现在是小神通还是大神通，他是通过这个修定虚是达到虚的还果位得到的，还是他现在有灵在他身上，咱也不清楚所以用神通做佛事呢，魔就能冒充佛的确是无法分辨那大的魔王呢也是神通很广大，所以楞严经里我们就看到佛是用教学魔呢不能用教学这个是师父上人在讲经中一直去强调的。那么我们这里呢就举几个例子就神通不敌业力，神通不敌烦恼的这个这个例子。第一个呢就是神通它不敌业力这个是讲的当年目犍连尊者被这个裸形外道打得全身稀烂打成肉泥呀。那么人们就曾经问过他说你是声闻众中神通第一，怎么会打成这个样子就打得很惨。他就说因为被前世的业力所持被前世的业力所牵引所持那么我根本连神都想不起来了，更不用说显神通了那么本来呢以目犍连尊者的神力，右脚趾一踩便可以撼动整个地势天空然而呢他这个因为他前世他骂他的母亲，骂母亲这个业力呢这一世他成熟了，所以当业力现行的时候呢他就没有办法施展他这个神通所以你看他已经是正果的这样的一个尊者那么都无法去抵挡他的业力。我们在面对我们自己的现在的生活中，与其去问前世怎么样，还不如从现在开始我们自己去做我们命运的改变种善因多积功德，改变我们身口意的造业一切从善处出发。今天我也有请教师父上人一个问题我说很多人修行过程中尤其是听到我们师父上人这种大乘法门，我讲我们师父现在的讲经真的是在讲佛法的最高境界。我们讲佛法它有几层，佛菩萨当年很慈悲，他恒顺我们世间的众生，他实际上最早教学是从伦理因果道德这个教育开始讲起，就是从人天成，从小乘，然后一步步最后提升到般若智慧，提升到成佛法华经这种大乘佛法的。那以我们师父一生的讲经教学在今天他的晚年其实已经完全讲的是佛法里最高等的哲学，最高等的科学。所以我们很多年轻的这个修学的朋友尤其是一些年轻人一听见师父上人讲经很欢喜都来听，实际上你听能不能听懂呢？真是听不懂。因为我就发现我身边有几个年轻孩子20多岁甚至18、19岁，我们师父上人学习班的课一开就开始进入完全的睡觉状态，就是东睡西睡，不是睡一天，是我学了多少堂课他们就睡了多少天。所以呢我今天我就说你们都不要听了，
集体去啊，跟师父上人学了凡四训，改变命运，断恶修善。因为这个身边小菩萨就问我说，老师啊，你说师父上人天天讲不思善不思恶不分别不执着，那我这没，我觉得我心里没底儿啊，我善恶都不思了，我也不分别了，我应该干啥呢？我应该怎么做呀？我当义工，我应该从哪里做起呀？啊，这真的他很真诚，都是哭着问我的，说这完全没有底。啊，我听了这个问题，其实我很欢喜，因为他提到的这个问题不是他一个人的，是很多初学和年轻人所面对的啊。因为师父上人的境界已经达到完全契入心性的境界，这是佛的境界啊，菩萨的境界，我们根本就没有办法去了解，真的只能是高山仰止啊。这个境界太深，我们听了就是欢喜，因为它跟我们的心性是一致的，我们肯定欢喜。但是你说我们怎么能够做到？我们的确也做不到啊，我们只能是从人道开始做起啊，修五戒十善啊，落实弟子规啊，从三福的第一福开始做起。这是师父上人今天对我们的开示啊，反复强调说佛菩萨讲经啊，他一定要既契理又契机。那契理契机呢，因为每个人的根性不一样啊，你总而言之啊，你拿你所学的在你的日常生活中你完全能用上，而且你用上之后你特别生欢喜心。比如说你学了凡四训，你学弟子规，你肯定能用上，你只要发心去学习，看了30遍100遍了凡四训，哎呀，我真的我要断恶修善，我做不到日行十善，我日行一善，我天天做，我坚持不间断，那时间久了我高兴啊。我们讲送人玫瑰手留余香啊，处处布施处处善念啊，特别欢喜啊。那么从这里再往上提升啊，所以世间善呢是我们大部分现在这个根性需要从这里修起的。你不能说人家慧能祖师20多岁人就成佛了，我们真的不说20多岁，200岁可能也够呛，根性漏裂呀，连人道都做不好，那只能在这里去打这个根基啊。所以呢，在这里我们就看到啊，我们因为前世的这种业力的牵引啊，也导致我们在今生啊听经闻法的时候遇到很多障碍啊，不仅是来自于外面境界的障缘，也包括我们自身在听的时候听不明白，所以呢没有落手处啊，在行门上呢得不到这种究竟的落实，自己得不到法喜啊，生不出欢喜心啊，天天还是很烦恼，听经听的自己心里就是觉得这个经是经，我是我，师父上人是师父上人，我本身还是凡夫，我就是感觉不气啊，那这个就是没有连上。只要能连上一点点，我们都会很法喜。所以我们在这里要有疑问就问出来，我就鼓励身边的同学多问，我说我解答不了，我们可以请示师父上人来解答，对吧？啊，那么我们就说不耻下问嘛，别不好意思自己在那瞎悟，最后还悟错了啊，就麻烦了啊。第二个呢，讲神通啊不敌烦恼，讲的是在以前有一位叫杰伯仙人，那么他修行呢就成就了这种五种神通啊，修定。所以当时的国王呢很敬重他，他飞行往来的时候啊，那就在天中，我们说都有神足通啊，自在无碍。那他飞到这个王宫里的时候，国王特别恭敬，每次都是跪在地上啊，手捧着仙人的主啊，手捧仙主啊。那吃饭的时候，国王也是跪着呀，亲手侍奉啊，啊，这样做了很多年。有一次的时候啊，国王有事远行，就交代身边一位长得非常漂亮的美丽的宫女，就说，我奉侍仙人呢，向来非常的恭敬啊，小心谨慎啊。那么我现在要远行了，那么你做这种供养的时候，要跟我一样那样恭敬供养。那仙女的这个宫女就说，好，没有问题。所以这一天呢，这个仙人飞来的时候啊，宫女就跪在地上，用这个双手来接这个仙人的双足。仙人呢，一碰到这个女人柔软的手啊，立刻就萌发了爱欲啊，而且呢这个爱欲不断的增上啊，那神通迅速的丧失，就掉在地上，就再不能够飞行。等国王回来的时候，看见他还在王宫里，就问他，他就说了
哎呀，我还要好好修，以后不能来接受你的供养了，我只能走着回到我修行的地方去了。所以这个也给了我们一个很大的一个警示。为什么呢？因为现代人呢，在修行的时候，可能目的啊不够明确。如果只是为了得神通，不降服自己的这种烦恼的话啊，这个仙人的烦恼叫触烦恼啊，色声香味触法触，就是说我接触我生欢喜心啊。比如说，你说我男女之间我没什么其他事，我就是喜欢抱一抱，我就是喜欢碰一下，手摸一下，哎，我就觉得高兴满足。其实这个就是你烦恼的根，要拔掉啊。有的人说，哎呀，我听师父讲经哈，我就特喜欢他那个声音，他那声音一出来，哎呀，那个磁场太好，这个声处，这是烦恼。你没有把心专注在经教的字义里，没有去思维师父上人讲的这个经啊，我如何落实，而是在他的声音方面你被牵走了，这就是自己的烦恼在起现行啊，跟师父讲的经没有关系。啊，有的人是看到法师很有威仪啊，尤其是做这个法会的时候啊，特别庄严，特别威仪啊，完全是就看法师这个外相，哎呀，这个外表好庄严。你这一念是恶念，烦恼念，而且这个烦恼念它会不断的增长，到往生的时候可能就是你的障碍。所以你看，我们修行其实很难的，你要警惕住自己很多的念头，绝对不能让它生出来之后要马上忏悔，以后绝不再犯。这都是佛在经典里对我们的教化，任何一样东西都不能去着它，你着哪个都不对。你说法尚应舍，何况非法，我们这个佛法都还要放掉，那所有这些非法的东西那更是得放。那我们出的可能能放掉，哎呀，我不喜欢 LV 包了啊，我不喜欢特别漂亮衣服了，我不喜欢住豪华的房子了，这是很出的。但是很微细的，我们自己要在修行中不断的去警觉，去放下，这样我们修行功夫得力的就特别快。那么还有一次呢，释迦牟尼佛呀，为了考验弟子们，也发生了一个小故事啊。那一天呢，佛陀就对弟子说：“我现在呢要到天上去说法，你们有缘的就跟着我一起来吧。”说完，立刻就走了。那佛来到天上呢，就用他心通啊，向33天刀立天的天主表示说他要考学生，那就请天主来配合。当然呢，刀立天的天主就啊意念就收到了，就明白，立即呢就变成另一尊释迦牟尼佛，一模一样，和真正的那一尊呢并排坐在一块。那当佛陀的弟子呢都做完佛陀交代的事情之后呢，就纷纷呢都用神通都来到天上，结果上去一看呢，全傻眼了，发现呢并排有两位世尊在那坐着。那如果对两位都同样顶礼呢啊，那逐渐呢这些弟子很愚蠢，他们就没有办法去辨别真假啊，没有智慧。那如果两个又都不顶礼呢，又显得极为失礼啊，所以这些弟子就不知如何是好啊，非常的困惑。那么佛陀的弟子呢，这个时候啊想来想去呢，于是想到了啊，请这个神通第一的目犍连尊者用他的天眼来辨别。那目犍连尊者毫不犹豫就答应说好啊，我去看。结果他连续看了3次，最后特别惭愧的表示说，实在是太一样了，看不出来哪个真哪个假。大家讨论半天呢，仍然想不出对策。那幸好这个时候就有人想到智慧第一的舍利佛啊，于是呢啊，因为他有事啊留在地上没上天，于是呢就立即啊让目犍连尊者用这个神如通到地上去请教这个智慧第一的舍利佛尊者。那舍利佛尊者在得知整个事情的经过之后呢啊，不加思索的就说，世尊呢已成佛，他的戒定慧是最究竟圆满无以伦比的，没有任何菩萨任何众生能够超越他。33天的天主虽然地位崇高，但是在定力方面决定不如我们世尊，他看到我这些佛弟子们的窘态啊，他一定会心念会动的，那他心动呢眼睛也会跟着动，所以你们就看他的眼睛，谁眼睛动谁就是假的啊！果真呢
照着这一般的所有，照着他的话一做，所有的佛弟子全部都过关啊！那眼睛动的就不朝他顶礼啊，眼睛如如不动的，心念完全很定的啊，那就是我们那个佛了。所以，因为我们一般人呢，真的很不容易将自己的注意力集中啊。那么，如果我们真正呢将注意力专注啊，集中在一件事情上啊，不知不觉就会被他的念头牵引。所以，你看有特异功能那些人呢。他要让那个勺子那个把弯，他是全部意念都瞅这个勺子，对吧？瞅一会儿，这个勺子把就弯了啊！我们觉得哎呀，好厉害，有特异功能。其实我们也能做到，只是我们瞅的时候心里在想好多事儿。哎呀，这孩子一会儿要放学，哎呀，这个我明天还有什么事儿？你会有好多念头吗？你要专心的，就是在那瞅着他，你说他一定会就动了吗？就像那个修兰博士他在治病啊，为什么他那么灵验呢？因为他全部的精力都在那四句话上。如果我们全部精力都在这句佛号上，都不用三天，可能一天一夜你就见到阿弥陀佛就来你们家了啊！我们都念了十年八年完全没有反应，就是那个佛号里的妄念太多啊，杂念太多，完全是散乱的啊，所以这个就让我们没有办法得到效果。所以神通力你看固然神奇，但是我们的修学的智慧却可以涵盖一切。那么在这上面的故事中呢，我们就能看到啊，只要人有烦恼啊，他的神通呢就是有限啊，他的定力呢也是有限的。所以真正修行呢要从断烦恼上下手啊，从改变我们的真正的身口意的行为上去下手。那么在世间呢要真正明白啊，世间的一切呢真的是啊，前世不修啊今生苦啊，今生不修呢来世苦啊。在生活中呢要改变自己，不要总琢磨着去改变别人啊，你改变别人呢你就痛苦，你改变自己不痛苦啊，我就随缘自在啊。那包括儿子女儿啊，父母你都不能去改变啊，你说我妈病很重啊，我爸啊很痛苦啊，我一定得改变呢、啊、我这女儿我要尽孝道啊。你真正尽孝是这一生你能成佛，你真正到极乐世界你有这个能力，你可以很方便自在的去帮助你生生世世所有的父母。你没有这种能力，你在这世你怎么折腾，真的他本身那个业力啊你改变不了。我就曾经说啊，我说你看释迦牟尼佛已经成佛了，但是改变不了他们整个这个族群被琉璃王所灭族的这种命运，对吧？因为那是他们的因果，所以佛都改变不了，你说我们怎么能改变？我们只能说给他讲道理，他如果有善根他听接受了他自己来改变啊。他如果没有善根不接受，好，我们给他种个种子，可能在未来世在无量世以后会成熟啊，我们帮助他就 OK 了。那不要执着我种这个种子这一生必须得结出果，而且最好马上结果啊，那这个就是执着了，这个就是自己的贪念了啊，这个就是自己给自己生烦恼了。所以在生活中呢我们要明白，我们修学真正是改变自己啊，决定不是改变别人。自己的烦恼习气毛病越少，自己的命运就越好。自己的烦恼习气毛病越多呢，命运就越差。所以一切都是自作自受啊。那么在生活中呢要活得自在，学佛呢学得快乐啊，你不能学得越来越生气越来越烦恼啊。包括教育孩子啊，包括你教化众生啊，你都要很自在，你不能在这里跟他对立，跟他起烦恼心啊。所以我们在生活中啊真的是要随时随地的去回光返照，照自己。那修行呢我们这里还要做的啊，就是我们讲了对神通的概念，讲了神通不敌业力啊，讲了神通也不敌烦恼啊。那么修行依据什么呢啊，佛告诉我们要真正依据四依法。我们按照四依法来修行，这个因呢就正，将来我们得到的果报呢也正啊，因正果正啊，我们生活的就非常的啊心安理得。那这四依法第一个呢就是依法不依人啊，法呢就是经典。那么
我们在佛的经典里呢，得到了真正啊做人的标准，成佛菩萨的标准啊，我们要依据这经典来接受啊，来修学啊，所以这是我们唯一的依靠。尤其现在啊，有师父上人给我们去做啊这种经典的讲解啊，给我们开讲这样无比殊胜的大经啊，我们听了之后呢，要信受奉行，要欢喜啊，要欢喜顶受。如果我们放弃了这个殊胜的学习机会，我们将来啊真的是后悔莫及啊！因为师父在世啊，我们请师父上人长久住世啊，长转法轮，我们得到的这种加持的力量、学习的动力是不一样的啊！时时刻刻有师父对我们的鼓励，对我们的啊这种无比的这种关爱。可是我师父上人不在，那就是真的是不一样，我们可能更懈怠。你想师父上人在我们都这样，如果不在我们会怎么样呢啊，所以我们要特别珍惜这样的机会，用我们努力修学，用我们真正的依教奉行去请佛住世啊，请法轮常转啊，这是真佛弟子。如果不改变啊，我们就是自己在那觉得哎呀我们好有福报，我们自己在那自爱自怜，哎呀我们这一生得人身啊，我们遇到佛法，哎呀还遇到师父上人，还跟师父上人这么有缘，哎呀太殊胜。啊，毛病习气呢，就是不改，绝对不行。尤其是在这个我们做这个护法义工当中，我自己特别有体会，因为我们有更多的机会接触出家法师，接触啊高僧大德啊，接触很多大德老师啊。如果我们在这里去挑来挑去，那可能没有几个完人啊，可能会讲，哎呀。啊，这个法师持戒还是不持戒啊？这个老师有德行还是没德行啊？这个人讲经讲的好还是坏？你在这里去分别计较啊，造的业特别重。所以我觉得哈，真的，我们义工最重要的义务是先学习，先定下心来，好好听经闻法，真正的去把自己的智慧啊听出来，把自己的定力听出来，把自己的毛病习气给他听掉。然后你在做这个护持工作的时候呢，你会得到真正护法神的加持啊，真正得到龙天善神的这种欢喜拥护啊，你其实是很省力的，不用那么累啊，不用弄得做完了之后啊脸黑黢黢的啊，身子肿肿的，那一身病啊，然后看谁都不顺眼啊，这个也给我障碍，那个也在这挑我，哎呀我特辛苦，我还没得到什么好。这个不行，真的是不行。啊，所以我觉得我们义工有这个机缘能够一起来学习经法，一起来分享，一起来探讨啊，这真的是啊师父上人对我们的加持和关爱啊，我们自己要在这里珍惜啊，不要忙着去跑法会啊，我不是说法会不好，法会很好啊，但是我们要能够静下来，不能说只能动不能静啊，不能甘于寂寞只能去跑热闹。那你的心呢，永远不能够接受到这种经典的教诲。看书学习是需要静的，静静的你才能体会思维里面经典的教义。如果你都是在那很忙乱很热闹啊，这个场合中跑来跑去，你真的无法去接受啊，到底佛怎么说的你不知道啊，师父上人怎么教的也不清楚啊，拿着这个断章取义的自以为是的意念指导自己的行为，特别错误，真的越修越远啊，这是不对的啊。所以呢啊，依法不依人呢，我们要真正依据啊祖师大德的经典，最关键的是依经依法来修行自己的行为。第二个呢是依义不依语啊，就是经典的教义呢，不论他啊讲的多与少啊，话说的浅与深，只要意思讲的不错就可以啊。尤其是佛灭度之后一千年之后，佛经呢传到中国，那我们呢把这个印度的梵文呢翻成中国文字啊，是同样一个原本，经过不同人的翻译呢，可能呢会有一些字面上的差异，但只要是意思对了，我们都可以修学啊。所以为什么我们在修学的时候呢啊，最重要的就是要断疑生心，要对经典深持真正的这种信心啊，像师父上人今天也讲到啊，我们不是说读地藏经就消业啊，读别的经就不消业，而是说
你对哪部经有信心，它就对你有最大的加持力量。如果你没有信心，你读哪个经它都没有感觉。这是在于你本身，你自身的恭敬心在起作用，跟那个经没有关系。师父说啊，法门平等啊，无有高下，哪个经都一样。你为什么读无量寿经没有加持呢，没有感觉呢？因为你对它没有信心啊，所以信心呢就很重要。第三个呢，就是依智不依识。智呢是圣人的智慧啊，是佛菩萨的智慧啊，识呢就是感情啊。所以呢啊，我们要在这里要修学的时候，我们择师也好，择友也好，要依据智慧啊，不要依据感情。哎呀，我跟他感情好啊，天天呢就分不开，这不行啊。一定要把情感放得越淡越好啊，把那个理性的智慧提得越高越好啊，用真正的佛菩萨的这种理念去指导我们实际的生活，在生活中真正让佛菩萨的这种理念能起作用。如果它不起作用的话，我们作为佛弟子呢就特别的亏，真的就亏大了啊！你说佛的经典留下那么多啊，我们也学了很久，但是完全没有作用，那这是我们的问题啊，不是经典的问题，那是自己的情感太深，尤其是女性啊，在这方面是格外的严重啊，所以要把情要放下啊，把智要提起来。最后呢，就是依了义，不依不了义啊。在我们净宗呢，我们师父上人讲，最了义的、最究竟了义、最圆满了义的，就是这句阿弥陀佛的佛号，超过一切啊。所以呢，我们这是最真实的啊，的确是不可思议的啊。所以这句佛号呢，对我们就很重要。我们要能够守住啊我们的出发心，守住我们的师道传承，守住我们净宗这一句佛号到底往生净土的这种信念。任何外面的干扰，我们都要给它挡住，绝对不能够让外面的这个就轻易的就侵犯到我们内心的这块净土。坚持一门深入啊，坚持常时熏修，坚持跟师父上人净土法门这句佛号走到底，一定会成就的啊。中间有任何的动摇呢啊，都是我们自己啊信心不够坚定啊，在听经闻法的熏修上太少了，信根不够深厚，善根不够深厚，福报也是太低啊。所以不管别人怎么样啊，我们自己呢要能够有正确的知见啊，要能够在这里得益啊。你看哈，我们依据师父上人来听经，反正我是这样，我十年下来基本上都是99%吧，都是依据我们师父上人。那么还有一点呢，就是我这两年因为协助定弘师父做事情，所以呢定弘师在一二年的所有的讲经我都有听啊，基本上他因为他跟着我们师父上人学了20多年，所以他的讲经呢是不离开我们师父上人一点的，完全一致的啊。那么这也是一个师承的问题。至于其他的这个老师或者是大德高僧的讲课，我的确是我没有学过，我也没有听过啊，不是说不好，而是自己的时间非常的有限，精力也是非常的有限。在这个有限的时间精力里，我们还这个东奔西跑的，那么就很难得到效果，而且自己也没有那么高的智慧。邪师说法如恒河沙，万一在这个末法时代啊，自己一不小心听到了这个不正确的言论，可能就会在我的阿赖耶识里就会膨胀，就会影响我的那种正性。因为邪法的厉害是什么呢？师父上人给我们打过比喻啊，他说就像在盛得满满的一杯醍醐，醍醐是无上甘美的这种饮料啊，那么加了一点点的毒药在里面，那么哪怕你喝一碗这个醍醐都会上掉你的生命。所以他邪师呢，他可能99.5%都说的是对的，甚至跟师父上人都是一模一样的，只有那半句他错了，他就会给你引向无边的深渊。
所谓失之毫厘，谬之千里，你就跟着他完全跑偏了。所以我们选择善知识，要选择他有没有师承，他是不是根据我们师父上人真的是听经不断，他亲近我们师父上人，我们看到常往师父上人身边跑啊，亲近这个不重要，最关键的他有没有在家认真的听老法师的经教，认真的学习经教，认真的依据经教来改过向善。如果有的话，我们依据还有点谱；如果完全没有，你觉得好像靠近师父上人的，那就是善知识，那就不对，真的是不对，这是自己误导自己了。要很多人，他都往师父上人身边跑，但是他不听经啊，他也不学习呀、啊，那我们跟着也跑，那就跑错了啊。所以一切都依据经典。师父上人每天是不离开经典跟我们讲经教学的，甚至在学习班开课前两分钟都在那翻教案，在那画注解。我们学习也是依据经典学的，不会说在那东听都东讲西讲啊，都是依据经典。我今天摘录的很多都是师父上人就是讲课中的内容，我给他等又复讲一遍啊，再提起我们对神通的正确的概念。那么我们看定弘师父讲经也是这样，他无论讲永明延寿大师的四了解，还是讲莲池大师的发愿文，是把经先拿出来，把经典拿出来，我依据经典啊，来我跟大家来分享这段学习的经历啊，然后把师父上人的理念给我们再复讲一遍啊，所以这个师承呢就特别重要啊，要真正的依据经典来修学。所以呢，有的时候我们会看到啊，守住师道。佛对我们，这个魔对我们就完全没有法子。如果没有守住师道的话啊，而且呢我还没有开悟，没有得一心不乱的话啊，我的外缘很多，对我的这个魔扰就很重，自己不觉得，实际魔扰很重。所以我曾经跟我身边的小义工就说如果你啊，有的因为是大学一毕业就来到我身边的，就非常好教，就像一张白纸一样，我就给他看师父上人的经典，我说你就依据这里修学，从弟子规开始扎根啊，不断的扎，在生活中提高你的德行啊，不断的去锻炼你接人待物的这种慈悲啊，你真的觉得你给人倒一杯水都怀着感恩的心，你拖一个地你都觉得有无限的慈悲在那里，你不烦啊，你会在这里做事体会到那种法喜就对了。那如果接触过好多老师的，他会带着很多的自己的见解，这的确是不好修学，那么要放下，把之前的所有的执念都放下，完全依据师父上人的讲课啊，从头到尾啊，从根上开始修。若根不正，要正根；没有根，要扎根。这是我们必须要做的工作啊！你不能说根偏了，我就不管它。那它的确，那树是越长越偏。我们看到很多那个老树，那都偏的，都歪的，都在底下得架个架子，对吧？如果你说没有根儿，那压根儿呢就它长不出来，对不对？所以我们要在扎根上用功夫，在最根本的教理上用功夫。像我那天请师父上人，我说师父上人，请您开示啊，这因果教育从哪里入手？实际师父上人的回答是让我很出乎意外的。师父上人说，从孝亲尊师入手。我原先是以为师父上人会说从感应篇入手啊，对吧，我们都在学感应篇。就我师父上人很简单，真的就像一头冷水给你泼清楚，孝亲尊师的确它是所有的根中之根，你没有这个根，你学啥学因果都容易学偏了，你回去可能指着你妈，你说妈你这病这么重，我告诉你按照因果理论来推，你就是被什么众生，你以前杀过什么鱼啊什么的，你活该啊，你得忏悔啊，你根本不会体会到你母亲躺在床上多难过，你不会说有那种同体的那种心，你去安慰妈妈。我们是佛弟子经常犯的呀，你业障深重啊，你要忏悔呀、啊。妈，我告诉你，就是你以前没学佛哈，你这个杀众生，你现在得赶紧忏悔，你不忏悔你就要堕地狱。这绝大多数，我的口气可能不完全一样，但是基本上是所有人都会这样反应。我不过我说白，我这从来没有对我父母这样，我母亲也是有比如失眠啊或者身体不适，我从来没有说过，就是我会给她按摩啊，给她洗脚，然后去，我记得曾经给她买过一种
药哈，就是那个像一种花花药花草药，在云南我妈妈冲了喝，那段时间效果就很好，然后就反正她要失眠就陪她聊天了啊，然后或者是第二天就不让她做事啊，让她休息，然后我来做事跟她谈谈话，她不会说哎呀你业障深重啊，就一宿没睡着觉。不会，我说妈，我说那没睡着就没睡着，不要理他，睡不着更好。我说我想睡不着，还天天很昏沉呢。我说您这是好现象，不昏沉多好啊。我说您的修行肯定比我好，人家阿罗汉都不睡觉，对不对？您这真是佛菩萨都不用睡觉，我们业障重才要睡觉。我妈有一次乐得都不行了，我妈说那个她一高兴，反正就好一点。慢慢接触，我妈后来就是现在从去年开始就读《地藏经》。啊，我就说，我说妈，我妈就很烦恼。我妈说，你看这么厚，那我又读不完，那会不会照你们说有业障啊？啊，会不会那个不如法呀？我说妈没有，我说你读一页也行，读两页也行，读完哈，反正你就放在旁边。我说地藏菩萨一定不会怪你。那咱这么大岁数了哈，都六十多了，快七十了，那的确是只能读一两页。我妈说好啊，每天读几页啊，大概都有十来天读完。但是的确是重读地藏经之后再没有失眠过，而且现在呢就不用那么久，大概三天能读完一本啊，我觉得也挺好啊，特别欢喜，也给我打电话说哎呀我就读了好多遍了。所以我觉得我们真的在修学上哈，要从真正的孝心入手，真正的爱心和感恩心入手，别拿佛的大道理啊来套，你那么瞎套啊，真的就是心里啊完全就是没有感觉了，你找不到跟父母的同体的感觉，你说跟众生那根本就是没感觉，跟别人完全不行。就像我们成天挑父母的毛病，那你说看别人那更是一身毛病了，那爸妈都不容，那你说能容下别人吗？所以在这里呢，我们真正要守住师父上人对我们的这种教诲啊，不去找这个魔道啊，不去被这个神通感应附体呢所吸引啊，对他呢真的心里没有任何概念，不去给他打开方便之门，我就是一心念佛，我就是一心听经，我一心按师父上人的教诲，我来修正我的身口意三业，我来越来越向善，而且慢慢的我做到哈，我修善不着修善的相，我断恶也不着断恶的相，提升自己的境界。那一开始要着相修，那就没关系，着相修，修多了哈，有智慧了，慢慢就不着相了。你有智慧知道一切都是假的吗？人生就跟梦一样，你到死了什么也带不走，你着它也没有用啊。所以在这里呢，这是一个不断进步的一个过程，也是我们在修学中呢要不断去完善自己的心性的过程，不断去改变我们一些错误理念的过程，按照正确的修学的方向啊，来完成我们整个一生的学佛人生的这种最高的境界，最快乐的境界。那么我们当然做出这种好样子，那我想社会大众无论是对我们师父上人，还是对我们净宗系统，对佛弟子都会很欢喜的啊，不会觉得你们这些学佛的啊都看不懂，就我们做了很多让人看不懂的事情，我们都觉得很好，我们在帮助你们化解灾难，人家完全看不懂，我们在帮你们消除业障啊，人家觉得业障是什么，人家不懂啊，所以要从人家看得懂的地方入手啊！你看，你给他关心爱护，他绝对能看懂的吗？你上来你就说你要忏悔呀，你现在杀业，你要堕地狱的，他听不懂，他也学不明白。所以我们学佛呢，要站在对方的角度上多想，自己在这方面呢修行要正确的理念。那今天呢，我们就学习到这里啊，希望呢我们下堂课呢能继续呢。去不断的去完善我们的学习啊，如果静宇有讲的不对的地方啊，欢迎同学呢在 QQ 里留言也好，给我发邮件也好啊，我们一起来改正啊，共同学习分享。阿弥陀佛啊，感恩大家。